今天观众还挺多，第一季这么多人看我钓鱼。老板要鱼做菜，我只好自荐一下，展示一下才艺。我这样算不算领悟了？铁板亮片选定钓法。老板，我来一只鱼。这什么鬼？居然是鲫鱼！丹尼。你看它，很色吗？色啊色啊。这个要吗？这个扔在桶里面。扔，夹到嘴巴，夹住。又是鲫鱼，这鲫鱼好奇怪啊！来来，让我呀！小朋友浪呀，来，没事，拿着来给我，这个龙鱼好。